现在温度起来了啊，山里面的很多蛇啊都已经出来了啊。今天我们带大家看一下我们村里啊，就是在山里面抓蛇最厉害的一条狗啊。这条狗啊，之前有老板出了8000块钱，但是这个狗主人的话都没有卖。这个狗它最屌的一个地方在哪里？就是它的这个狗鼻子啊，确实与众不同。我们带大家过去看一下啊。狗就在这里啊，它整体的这种毛发是这种米白色。今天没有出山啊，老板上山采这种茶叶去了。它目前最高的记录啊，就一天到这个山里面，咱们可以带大家看一下这周围的这个山啊，因为这边这种森林资源呐特别丰富，到处都是这种大山。最高记录一天的话13条这个网颈蛇啊。我稍微靠近一点啊，因为我们到这里来是属于这个陌生人。这个狗的话有点凶啊，你看用的这个铁链，看到没有？如果说平时啊，老板在家里的话，那这个狗的话它就温顺很多，个子不大啊，只有50斤左右，不算是特别大的这种。但是这种身材比较匀称的这种狗啊，它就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在这个山里面它就特别灵活。刚刚给大家强调了啊，就是这个狗它最有特点的是什么？就是它的这个狗鼻子。我们走过去啊，你看这个狗的这种耳朵啊都是立起来的，看到没有？这狗攻击性比较强啊，不敢靠得太近，但是我们要找到合适的角度啊。稍微把镜头近一点啊，你看这个狗耳朵都是特别立的，看到没有？只有这种狗耳朵立的狗啊，它的这种狼性呐才会凸显出来。有一些狗的这个耳朵它是没有这么立的，所以一般都比较温顺啊。但是这种狗的话是比较凶的。咱们再带大家看一下这个狗鼻子啊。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狗赶到这边来了啊，这样就好拍了啊。我带大家看一下它这个鼻子啊，你看它这个鼻子的颜色啊，和这个嘴巴的颜色都是这种黑色，和其他的这种山狗啊有点区别。你像和这个夏氏犬呢就不一样，是吧？夏氏的话一般是红色的鼻子和红色的嘴巴，但是这种狗的话它是纯土狗啊，田园犬，中华田园犬。你看它这个鼻孔像不像猪鼻孔？看到没有？不算是特别大，但是比较长，是不是啊？是不是长得特别屌的这种？这个狗怎么样？你们说8000块钱的话值不值了？我觉得8000块钱的话应该可以卖了。它最大的特点呢，就是喜欢抓这种蛇在山里面，它那种嗅觉啊特别强。